发财蟹，见发财蟹点小红星，必发大财，交好运。出门就捡钱，不信你可以试试啊，老铁。来吧，哇，出来出来出来！哎呀，哎呀，腌制一下，先加点调料。醉蟹是我们本地的一个特产，今天我来腌制一下。哎呀，加点啤酒，给它灌醉。哇！千山万水总是情，老铁给个小红星行不行？就给个呗。啊，腌制一会儿。哇，别跑别跑。腌制一会儿啊。是啊，都是刚抓的螃蟹。我也没吃饭，一起吃点呗。就这一点还不够我们俩吃的呢。你要吃真心抓。真苦你们俩。香了。你们的螃蟹烤好了，快拿走，我的还没烤呢。城里人不一样，吃点馒头咸菜就行了。嫂子，你们这里管这些东西叫馒头咸菜呀？是啊。嫂子，我也想吃馒头。去买，算了算了，我自己对付对付。
碗。先别急，你先听我。卖不卖？不卖，我走了。卖。刚刚保安遇上了吗？哎，刚刚您跟我说什么来着？这是我家最后两只虾，保安折才200块。哎呦我！哎呦我的妈！我要吃糖葫芦。我上哪里找山楂去？咦，你等着，我给你做个低配版的。哎呦！谁来付款？昨天你付了，今天我付了。老板，走我，我来付，我来付。Preview.